时下出镜率最高的精品小白鞋，当属 Gucci 的 Ace 球鞋。从纽约、巴黎、台北的时尚都会区，再到明星的机场街拍战场，每个转身都会看见 Ace 球鞋的潮轮廓。偏偏他每次现身都带来新鲜事，摸不透的变身游戏正是 Ace 球鞋魅力大爆棚的秘诀。 Ace 球鞋的原型出自 Gucci 经典网球鞋，由创意总监 Alexandro McKaylee 在2016年早秋推出。 McKaylee 将他专属风格的图腾标示融入其中，像是蜜蜂、星星、黑豹、珊瑚蛇、铆钉、珍珠还有 Love 的标语现身在鞋面的内外侧带上，搭配源自1950年的 Gucci 经典绿红绿或蓝红蓝织带。某些款式中左右脚的装饰与配色刻意不配对，例如鞋后跟一只脚是红色，一只脚是绿色，或者一只鞋面写着 Blind， 另一只鞋面写着 For Love。 Ace 球鞋的变身游戏可不止这些，陆续又推出高筒版本，或在鞋子内部加上羊毛衬里，又或在鞋面包覆一层蕾丝布料。紧接着抢搭穆勒鞋拖鞋热潮，可踩踏后跟的拖鞋版本 Ace 也已抢滩面世。此外 Ace 更推出可拆卸式的替换装饰，鞋面透过暗扣可随意替换波士顿梗犬、神秘黑豹、尊贵蜜蜂等贴饰。 Gucci 王牌配件 Ace 球鞋完全横跨了性别、轮廓、风格、文化的限制藩篱。